渣男教主本人很帅，180。所以其实女生还是蛮喜欢渣男。他本人是渣男，同时也是渣男教主。他有对你用过任何渣男技术？Hello， 大家好，我是 Amy。这一集我们要录的是 Amy 给问吗？就是网上大家对我提出来的问题呢，我会挑一些来回答。Amy， 我们有业配了。哇哦！谢谢金主爸爸。我知道啦，今天要进行人生第一次吃播，这是叫 Cash Good， 是有机蔬果零食。这个是地瓜酥条，三色地瓜酥条，三种颜色。这个是台农57号地瓜，地瓜代言人。那你再给不给？给问给问，给吃吗？给吃吗？太吃的。想问 Amy， 你什么时候能够做到今天的周更，还有做一下 podcast 呢？我都很喜欢听你说故事。YT 周更呢，我觉得应该很快可以做到，因为我现在找到专业的团队，就包括影片计划弟弟啊，超级美女导演，很厉害的摄影师。所以周更应该很快啦。然后 podcast 我目前还不打算做，因为我的题目都是跟财经相关嘛，会有很多图表，什么股价图啊、收益图啊，只用讲的，我是要怎么跟你们讲这个公司的股价？这太难了吧。如果要做 podcast， 我可能会选一些软性的题目吧，就是像渣男，我有朋友是讲渣男教主，他能够辨识各种不同的渣男。如果我是要做 podcast， 我倾向于讲渣男的议题啊，或者市场的问题。之前可以录影片。录影片好啊，好啊，好啊，可以，可以，没问题。或是可以邀请他上 podcast 做一个渣男讲座。Yeah， 渣男教主本人很帅，180。所以其实女生还是蛮喜欢渣男。他本人是渣男，同时也是渣男教主。因为他很能 identify 渣男，可是他跟我之间的感情是很好的。他知道说有一些人他是有一些真诚的部分，他必须要跟这个人做朋友。那这样的女生的话，他就不会碰。他一开始就知道说这个人是真心对我的，我没有办法承受失去这个朋友的痛苦。他一直请我去北京玩，因为他有个马场，他说你来骑马啊，或者我们去水库游泳啊之类的。然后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渣的举动，其实我觉得我跟他是蛮好的朋友。然后呢，这个薯条真的是很好吃，它有淡淡的香气，真的很好闻。它不加盐不加糖，它的甜味是介在水果的甜味跟零食的甜味之间，反正就是一个很奥妙的甜味。最喜欢的企业家就是苹果公司的创办人 Steve Jobs， 他带领人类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就是 iPhone。最讨厌的其实有很多，因为我以前在中国住过10年嘛，见识到非常多的台湾企业家，就他们在中国跟在台湾完全就是两个样子。就在台湾呢，就凶神恶煞，对官员都很不客气，可是一到中国呢，就一看到政府官员就跪舔。我印象最深刻的是某大电信集团的老板，还有某个中部湖景饭店的老板，在中国跟在台湾完全不是同一个样子。那 Amy 最喜欢和最讨厌政治人物分别是谁？我最喜欢的是丘吉尔，就是英国在二次大战期间的首相，因为他非常勇敢，他带领英国打赢大战。最讨厌政治人物当然就是现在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啦。谢谢，下一集。最喜欢的男明星又是谁呢？最喜欢的男明星是韩国的演员曹承佑，他是《秘密森林》有2季。的男主角，然后他从头到尾都是一号表情，用同一个表情演完整个电视剧，我觉得这个非常难，演技超强。然后最讨厌的男艺人，我不知道算不算男艺人，就是张维忠，我觉得他算命真的是超不准啊，又很爱算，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每天都在电视上鬼混，我觉得应该要赶快退出演艺圈。这个苹果脆片呢？哇，这个包装好可爱哦，粉红色的。这个苹果脆片真的非常的厚。我大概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厚的苹果脆片，而且我觉得它应该是有一整包苹果在里面吧，连那个苹果皮都有那个味道。这个苹果呢，都是一整片苹果横切的。一般的苹果脆片呢，通常都是拿有受伤的苹果嘛，卖不出去的水果才来做苹果脆片。可是你可以看到它这个整个皮都是完整的，很显然是一个很好的苹果切片，还真的很好吃，应该是我吃过最好吃的水果脆片。它很甜，但是没有加糖，把一整颗苹果浓缩在一片里面的那种甜味。最想问全国最美财经女神，还
还有什么好的股票可以买吗？就大家都很喜欢问这个问题，可是其实我回答起来真的很困扰，因为每个人的财务状况是不一样的，所以其实我真的很怕你们买了不会下车，然后反而赔大笔钱，这就是我小时候经常发生的事情。因为大家问了很多台股啊、美股啊、台积电啊、Palantir 啊，就是我之前推荐过的股票，那我综合的回答一下，过去一年哈，人类社会的整个经济活动都是非常低迷的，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不能出国，所以就是过去一年。年的股票市场会特别的好，这是不正常的，因为所有国家的央行都在印钞放水，股市涨得非常高，是因为市场上资金太多太泛滥了，这绝对不是一个正常的状况。我觉得我真的很担心，因为过去一年我看到太多从来没有买股票的人进场开户买了第一次股票，去年的手感是你丢飞镖随便丢都中，可是今年疫情开始慢慢降下来，全球确诊人数都在下降，然后大家开始打疫苗，经济活动就会慢慢恢复，资金就会从股市出去，所以其实接下来的股市的状况会有一阵子不稳定，我觉得这要非常的小心了。我们买股票最重要的几个指标，其中之一是美国债券嘛，美国十年期公债，因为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投资产品，它的殖利率很不错，那所以很多投资人就会喜欢把钱拿去买美国十年期公债，而且因为它是视为是无风险的资产，因为美国政府不会倒，那所以其实投资人都爱买这个品种。那现在发生一个很重大的变化是，先前美国十年期公债的殖利率非常非常低，到接近零，那大家就没有人要买嘛，因为你没有利息给我，我干嘛还要买呢？所以大家都出来买股票。随着经济的活动慢慢的恢复，殖利率越来越上升，你知道那个通货膨胀就会上升嘛？因为开始买东西，资金交换，通膨率上涨之后，大家喜欢买公债，资金又回到公债，所以殖利率一直上涨。最近发生的事情是什么呢？美国十年期公债殖利率接近1.5%，最有风险的股票呢就是台积电，因为台积电的股利呢，它现在每季发2.5元，四季就2.5×4，就10块钱，除以它的股价630，股票殖利率刚好就是1.5%，那也就代表是十年期公债的殖利率已经快要超过它了。投资人会怎么想这个事情呢？因为台积电已经涨到600多块，它要再涨上去，其实有风险的，而且它有可能会掉下来。你买股票总是有风险，可是我买美国国债，只要美国不倒，他就会还我钱，就是无风险。那所以这时候投资人就会觉得，欸，其实这两种标的对我来说，投十年期公债是比较好的，相对而言，它的价值是比较划算的。台积电从200到600是势如破竹，可是它到600到650这段时间，它是一直都在盘整，一直涨不出去的，就是它跟十年公债在打架，它是一个资金的保卫战。通常在这个情况下，公司要做一个决定，就是如果他愿意调高他的股利，那他的股票是有可能再往上走。十年期公债涨上来之后呢，就是联准会的主席鲍威尔后来就出来说，其实经济的恢复没有那么快，联准会会至少维持3年的低利率水准，就让市场上又觉得说，欸，那好像联准会还会继续发钱，资金又回到股市去，所以十年期公债又稍微跌下去一点。这一段时间就是会这样反反反复复，因为我们的经济活动正在不稳定的恢复正常当中，所以它有时候高有时候低，这个时候是最难做股票的，跟过去年的情况完全不同。所以大家在买股票的时候，你一定要想清楚哪一些钱你是真的可以拿出来冒险。那至于大家问到台积电呢，台积电是我一直都在推荐的一档股票，因为它真的是全台湾最有竞争力的公司，这种公司你就是一直买一直买，我给我爸妈的建议也就是一直买一直买，急用你要拿来买房子或怎样的钱，你绝对不要拿来买股票，因为你赔不起。对你来说，这个钱是多出来，是拿来利滚利啊。你非常适合买台积电，因为它很安全，它长期一定会涨，你不用介意说这段时间它不涨。因为其实投资就是一个你要很愉快的享受这个富足的生活，这个才是一个好的投资。然后大家问到 Palantir 怎么办呢？ Palantir 是我推荐的一档股票，我认为它是全世界最好的大数据公司，所以我告诉大家。可是我没有想到它就是暴涨，从9块涨到45块。那这中间还有一段是那个 GameStop 之乱嘛，美国的乡民在那边就是到处买股票，所以它又被选上，股票就暴冲。对股票来说不是一件好事情。那当然，我觉得只要它这些投机的基金退场之后，等到它股价稳定的时候再进场。这个是一只好股票，是可以长期投资的。关博弈跟地下。
对这件事情。这个我可以讲一下，我前阵子刚好买了这个美国线上博弈公司的股票，叫 DraftKings。那所以我做一些研究还蛮有趣的，我觉得这可能要录一个影片来跟大家分享吧。就是这两年这个博弈的话题真的非常非常热，我们就另外再录一个影片。有没有什么特别欣赏或想合作的 KOL YouTuber 呢？也想知道原因。我最想合作的 KOL， 我喜欢的人就是小赖，就有个 dancer 就非常好笑，因为他就是在2018年的时候就模仿韩国瑜，就跳了一个夜袭，我觉得他跳舞真的很棒，我后来就迷上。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我跟小赖可以合跳一支舞，恳请小赖，希望他不要嫌弃我，我的那个肢体残障的舞蹈。哇，我好开心哦，吃苹果。这是纯天然无添加的苹果，真的好好吃。我希望可以暂停录影，然后我帮一整包都吃完。说水果，爱喜欢吃青椒吗？喜欢啊，超爱的。你知道青椒怎样最好吃吗？就是炒牛肉，青椒牛肉丝超好吃。那你有不敢吃的蔬菜水果？我不敢吃的是九层塔，它炸在那个盐酥鸡里面是很香的。可是我觉得它直接吃下去，那味道好重哦！哇，这竟然是香菇哎，一整颗，哎，它就是香菇哎，不过它是硬的啦，就是已经变成香菇干了。我觉得今天我吃到我觉得最喜欢的，它已经做成饼干了，可是就是有香菇的香味。坦白说，香菇对我是普普，可吃可不吃，没有期待这个香菇做成饼干这么好吃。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值得吃了，因为它是一整朵香菇，这个菇底哦很逼真，这简直就是一个菇标本吧。而且它已经做成盐酥菇了，一点都不油，很清爽。这个老板说接下来会有更多的口味，哇，好期待哦，好可爱。我应该可以一次吃完一包。好的，这一集的 Amy 给问嘛就进行到这边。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还可以留言给我，然后我会挑几个来回答，也许可以制作第二集 Amy 给问嘛。那今天的影片到这边了，有任何建议可以留言给我，记得要帮我按赞、订阅加小铃铛哦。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可以吃吗？可以啊。耶、yeah。我不知道哎、欸，我一直在讲话啊。你都快被你吃完了。嗯，香菇好香哦！这个苹果真的很值得吃哎，你觉得我可以把它拼起来，就可以玩拼图游戏。你要干嘛？试一下。